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继续为大家介绍二战时期英国的步枪，这种小步枪、马枪、卡宾枪。那么今天呢，我们不介绍这个，刚介绍过嘛，是吧？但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呢，另外一支步枪，跟这个步枪很相像，在这个步枪的基础上也可以改进的，也可以这么说。今天要介绍的就是这支步枪，大粗筒子。这个步枪呢，大家一看，这远远的跟那个步枪不一样了。这是个什么弹匣呀，对吧？很显然，弹匣是这样的，手枪子弹也好，什么子弹也好，它就很显然就不同。它打什么子弹的呢？打这个子弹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子弹的。那这两个子弹，它原来那个枪是打这个子弹，现在是打这个子弹。这个什么弹呢？11.43毫米美国科尔特手枪那个弹，和原来这个7.7毫米的这个英军的步枪弹，那是完全不一样了，是吧？完全不一样了。那么这个筒子粗，打个粗弹，也是可以。但这支枪呢，实际上是个特种步枪。这个特种步枪是什么呢？是微声步枪，主要的使命是隐蔽的消灭敌人的目标，这是它的使命。供什么人使用的呢？主要是供在敌后或者是由敌前沿渗透到后面去的那些特工、侦察、情报人员使用，就是用它来在基本没有射击特征的情况下射杀敌人的目标，尤其是那些重要的目标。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样的设计它有它的独到之处。因为什么呢？在战时你要单独设计一个整个武器系统，那个时间不等人。在现有的武器装备条件下选一个，那么能够很好的利用原来的现有的那些个加工手段和这些各种技术手段来做一个符合特种作战战术技术指标的这样的武器，可能性是巨大的。因此呢，就用这个5号枪改了这么一个枪，使用科尔特手枪的弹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说法不仅仅是这个弹匣是一样的，而且这个弹匣的固定方法也是一样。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这个弹匣卡榫呢，就是手枪那个弹匣卡榫。那就说呢，我携带了一个科尔特手枪，我这个手枪里呢带了几个备份的弹匣，上面压满子弹了。使用手枪的时候，我把它插到手枪上用；使用这个枪的时候，我就插到这枪上用当然呢，这个枪肯定要单独的给它做几个这个科尔特手枪的弹匣。因为这个当时的所谓盟军嘛，这个就很容易了，是吧？弹药也容易，是弹匣更容易，是吧？看大家可以看到，上了。那么，给大家留一个小问题大家可以留言：这个弹匣的容量是多少？这个枪后半截除了这个弹匣以外，其他都是一样的。你看这个我们看。另外呢，它还沿用这个前面这种标尺罩门，这有一个更宽的这么一个孔，这叫近战缺口。或者这样瞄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近战缺口。这个就说呢，我把那个在较近距离上那个目标晚上那一个点不好瞄，我把你框在里头，啪给你搞你一枪，怎么也打中了。为什么选这个？当然这是盟军标准的手枪弹匣也是。在技术上，它的一个是来源很好，更重要的是它杀伤力大。这个弹长径比很小，也就是说它长和这个粗差不多。那么一个大铅铜疙瘩，吭哧就搞到里头去了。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停止作用是很大的，是吧？甭管打到哪，打在胳膊上，那胳膊就断了，是吧？至少那个连点肌肉、韧带，是吧？它那个骨头肯定就是断了。但是呢，它亲测又不大，是吧？砰一打进去，没准这个经过我们看到的这种弹道伤都有什么情况呢？打到人体里以后，在那个腹腔里头打了以后它受到那些骨骼或者这个比较强硬的肌肉和那种筋这种韧带这种类型的东西，它可能要拐弯，在里头噗就拐几下，所以这个杀伤力很大。要一下子让它咯噔就坐那儿了，是吧？其他这些地方我们就不介绍了。比方说这个保险，是吧？这个保险机是一模一样的，就是这个作用是一样的。往前就是射击，往后就是保险。看。往后扣不动，没起作用了。往前看，往前响了，是吧？这是一个。另一个呢，主要的改进
就是它的一个消音器。这个消音器里面呢，和我们现在用的消音器，异曲同工，大同小异。因为我们现在的有些消音器都是那个时候经过实践来的，这些来的都是一些什么呢？从消音器从哪来呢？都是机械，比方汽车啊，什么其他那些噪音大的那些工程机械啊，什么等等这些，它的那些排烟设备那些结构。但这个里头呢，主要的原理就是让气体膨胀的过程当中受到了扰乱和柔化。你不是让你滋滋楞楞的，扑通一下就慢慢的这么让你揉着，就是这么个作用。它为什么这么重呢？里头有纱窗啊，但它这个纱窗是什么呢？没法清洁的，它要生锈，它不是铁的，它就是用铜丝卷起来在这里头。当然也有一些隔断，什么这样子一打起来呢，枪口焰几乎没有了，枪声也降低到非常小的分贝。更重要的是呢，这个声音，比方说我们现在在室内射击，这门口外面就不一定听得到了。都在室外，可能有些自然的杂音，比方说风啊，还有什么这个其他的一些市区的响动啊，什么这些东西，都使人家很难判断这个声音。这个更重要的一点，还有一个设计方式。它设计方式是什么？大家知道这个回转直拉枪机是什么？单发，就这一下子。有些在一定程度上，这个拉枪栓的声音、激发的声音，就是那个特征上看，它要钝化一些，这个要脆一些。往往这个脆的声音听见了，那个钝化的你听不见。说实战下这个效果很好，最大的缺点就是比较重啊，就比较重。你看这些枪托什么都是一样的啊。这个枪呢有一个枪背带，在这里头呢，我想呢把这个英军当时的枪背带的特点介绍一下。面对着世界性的这种战争，要织成这个枪背带的需要量是很大的。二战以后，到了50年代这个时期，英国好像开始不用承担更大的那种战争消耗了。它的那些步枪，像这个英军的 L1A1 是吧？那个半自动步枪大家知道的，那个枪背带都是纯牛皮的，而且他们那个木业的那种国家的那种牛皮啊，相当的棒的。但是这个就用这个编织的这种帆布腰带是吧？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调整长短啊，这个枪背带在我们一看呢，结构非常的简单。配到枪上之前，两边都是一样的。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固定的铁盘，这边呢有两个弧形的卡子是吧？这头也一样，没有前后这一说，你不管你套到哪边都行。像好多的枪背带都是有前后的，啊，我们经常看到有些不知道就挂上了。你看我要松枪背带，你看，就这么拉一下，再松一下架，你看这样松一下是吧？就这么拉，它就靠这个，你看，就靠这个。你要是真的一背它的时候呢，它这么一拉，就等于有个小拉劲儿，它就紧了。这个你当时在那种困难时期，用这种办法，既简单，既好生产，又好运输，同时呢，给部队呢使用也非常简单。所以像这种是吧，就是英军统一在二战时期用这种的这个枪背带，这种固定方式。所以呢，这个也是很巧的一个。在二战时期，使用科尔特11.43毫米的手枪弹，用这个小步枪的方式，这个呢，我认为是非常有效的一个方式。它比你拿那个手枪前面接一个消音器，那要不知道好多少倍，是吧？手枪那个消音器效果不好，而且呢，一打完以后还退壳。这个一打完呢，现场是不退壳的，可以，啪嗒一搂开再退壳。为什么你要退壳？是战争时期退个壳怕什么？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战争时期不退壳，战术意义也是很大的。为什么？你邦张一个壳留的那个地方是一个反对德寇的那个国家和军队的子弹，这说明这些人的使用武器的人的身份，他就多了几个选择或者叫问号，对吧？判断上又多了一个尺码，啊，因此说呢，这个弹壳可以离开了这个射击现场以后，再把它退出来，这是在使用这些特殊武器当中的一个战术性的要求，啊，所以有些呢就是不退壳，
打完以后也留在里头，对吧？特别卫生手枪，后来专门的卫生手枪都有这个，差不多都有这个功能，不是一打那弹壳抛了到处去找去，那你怎么找啊？对不对？这个枪看来是比较巧的，但是呢有一个问题，这个重心匹配不行，这个前面太重，前面太重，我这手拿着以后呢，它这个感觉上呢是重了一点，是吧？背起来呢是不大舒服的，背起来你要是这么朝上背啊，这样子就有点困难，是吧？或者要朝下呢，它这个又在下面，这个背带又不合适，这个背带大家看，这个背带又在下面这不合适，不好背。但是真正使用上嘛，反正就是那几枪。这个枪就介绍到这儿，希望大家喜欢，再见。